把你那个枪套那儿上面那个部分有一个凸出来的东西，然后和那个绘画对在一起的话，然后那个刀可以调枪口。但是那个你要是打手枪打连发的话，是冷脱会以前打的时候一边那个横向打一套，对吧？扣分的时候慢一点。这个雪黄雨一个弹夹多少钱呢？这个主要是10发的，就是100。每次打枪的，就是子弹出去那一刻，我的手就会往那个时候子弹早就已经出去了。哦，就是你开始瞄准就没问题。对，你打这种手枪的时候，就是突然的时候慢一点。它有句话就是说，有意无意即发。就是说，我真的瞄准，但是同时呢，我的手也在扳机。我不知道这个弹什么时候响，但是我是在边瞄边扣，边瞄边扣，我的注意力都是集中在那个瞄的那个地方的。所以这一发弹有可能无意中就响了，这个状态是最好的。打到那边。